高雄大树通岭里的农地9月初向发展公投倒废弃物，桥头地检署侦办了后，先查到3个嫌犯，也查扣脚踏车拖车9台，进一步追查这幕后金主甲画头的人。想袂到，竟然是这高雄地检署进前的检察官陈正达，也个经优惠站长黄文宏，因为涉嫌重大，就向法院申请羁押。9月11日，桥头地检署检察官带队前往大树通岭里勘查，发现这个农地4个拢是建筑废弃物，有的土方墩架超过2楼高，总面积大约0.2公顷。检控18跨关市超吹带过拖车9台，当时佫甲姓杨、姓苏、姓李3名嫌犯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，落被检控29靠大走吹，想袂到煞意外发现背后画头的人，竟然是前高雄地检署检察官陈正达，另外佫有警友会站长黄文宏，因为2人涉嫌重大，检控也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。查扣现金新台币1435万元，具体传唤被告陈某、黄某到庭。经检察官讯问后，认被告2人涉犯废弃物清理法等罪嫌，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。前检察官牵涉到农地偷盗废弃物，而且技术都是幕后的金主甲画头的人。其实陈正达因过在做检察官的时，毋但要接受招待去有粉味的场所食酒，互涨着。伫民国91年甲93年，佮暗砍走私集团唱情唱坤，去互检察院弹劾，判刑7年6个月。111年才假释出狱，即阵又佮涉嫌利用偷盗废弃物来趁钱。迄当阵检察委员对伊的评价是安尼：他做检察官薪水他要。这侦查这个走私案，这破案奖金他也要，走私的好处他也要，令人摇头。针对陈正达甲黄文宏2人是毋是要收押，桥仔头地方法院30尾阿嬷会开庭审理。桥仔头地检署强调，对环保犯罪绝对严查严办，而且被放过伫咧背后运作的人。记者柯亚祖、顾朝阳、高雄采访报道。